孩子会聊皮克斯，但却很少被问，如果是你，你会怎么做？在微笑森林，我们把皮克斯的角色结合联合国 SDGs 的核心价值，设计了一个孩子用英文思考，用行动理解世界的动力。我们要把冬令营皮克斯的主题呢带到小朋友看得懂的世界。第一梯次，我们从脑筋急转弯开始，对照的是呢 SDG 3健康与福祉，尤其是孩子最容易被忽略的心理健康。孩子站上舞台，扮演角色，用英文说感受，学习手表达开心、挫折、焦虑，还有不安。我们要让孩子来思考，当你心里面有难过的事情的时候，你应该要向谁诉说？这一周孩子学的不是表演，而是受用一生的情绪力。第一梯次我们会利用脑筋急转弯的片段来演一出纸偶剧，并且让孩子来思考情绪的问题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户外活动是，我们会带着孩子去体验一场情绪的瑜伽之旅。东西旧了，真的就只能被丢掉吗？第二梯次，孩子走进玩具总动员的世界。这一梯呢，对应的是 SDG 12责任消费与生产。我们让孩子利用旧物来制造自己的古玩，做一个小小的玩具市集。在过程中，他们开始思考：东西一定要买新的吗？旧的东西能不能创造出新的价值？这一梯不是教环保，是让孩子知道在行动中理解，选择本来就会影响世界。第二梯次一样精彩，我们做了一个古玩的市集。我脑袋里面就在想，我们以前的古玩有哪些？哦，有弹珠台，有弹弓。你的呢？我们还会带孩子去科工馆，了解绿能的重要。Oh, you're all right. We're so worried about you. 真正的超能力从来就不是只有一个人。第三梯次，我们来到超人特工队，这里结合了2个 SDGs 主轴，分别是 SDG 9创新与科技，还有17伙伴关系与合作。孩子需要分工分组，动手做实验，一起完成挑战。他们会发现，超能力不是变更强，而是懂得如何跟别人合作。这一梯次，孩子会把想法变成行动。这一梯次超人特工队，我们要让孩子来发想，每一个超人有可能会有什么样的能力，你要设计出自己的超人服，做一个最后的服装走秀哦。户外行程的部分当然要体验超人的能力啦，我们要带孩子来做攀岩的体验。我们要让孩子记得理解自己的情绪，为世界做出负责的选择，并一起解决问题。如果你在找冬令营，不是帮孩子填满时间，而是希望孩子真正成长，那么这个冬天，当皮克斯遇上 SDGs，我们等你来参加。